汽车上的异响呢，无非就是两个来源：车内的共振，还有底盘的故障。那我们就使用排除法，一个个来说。首先呢，我们先来说说车内的异响怎么解决。其实车内的异响呢，绝大多数情况并不是由故障引起的，而是因为车内的这些小物件的相互碰撞比如说一些矿泉水啊、硬币、打火机一些杂七杂八的东西。因此，第一件事呢，就是顺着异响的来源去检查，也许扔掉一个矿泉水瓶，甚至挪动一下它，异响呢也就会消失了。不过有时候呢，也会出现一些很诡异的现象，干扰你的判断。最常见的就是震动的物品跟声音的方向不一致。那我就曾经遇到过跑高速的时候，从前挡风玻璃上面传出来那种滴滴答答的震动声，那非常烦人。后来检查了半天呢，也没找到原因，最后才发现罪魁祸首居然是墨镜和你的墨镜导致的。那这两个地方呢，差了10万8千里，让人匪夷所思。所以为了避免干扰，最简单粗暴的办法就是把车上的物品清空再去试。那如果杂物全部清空以后，异响还是存在，那么10有8九呢，就是内饰零件之间的挤压共振了。而最常见的共振是来源于中控台，因为中控台里面的零件是相当多，那发生共振的概率呢也就最大。那一旦出现这种情况呢，我并不建议大家呢去维修因为需要大量的拆卸内饰件，工时费昂贵，并且呢最终成功找到共振源的概率也极小。那在反复拆装的过程中，还容易对车辆呢造成损坏，反而造成新的共振源因此我的建议，复杂问题去简单化，那就是在异响来源的内饰缝隙中呢塞一些填充物，人为的改变这个物体的共振频率。那车内的原因排除之后呢，基本上也就可以确定异响来源于底盘了这里说的底盘呢，不仅仅包括悬架系统，那还有转向系统、刹车系统以及部分的传动系统。排除转向系统的方法很简单车主呢只要将车启动以后，原地来打方向盘，看一看异响是否出现在方向盘旋转到某个特定角度的区间。转向系统的异响呢，一般是来源于转向机本身或者是转向拉杆它们一旦出现了像漏油或者是防尘套的破损，那么就会产生异响。而排除刹车系统的方法呢也不复杂找一个朋友配合一下，一个人低速做急刹车，另外一个人呢在车外仔细的听就可以了。刹车系统的异响呢，一般是来源于刹车卡钳、卡簧或者是刹车片的松动当然上面提到的这些问题呢，车主自己是不太容易 DIY 搞定的，所以还是去找专业的师傅修吧。那如果排除了转向跟刹车，剩下的就是悬架跟传动系统悬架说白了就是连接车身跟车轮的机构，因此呢它会在行车过程中一直处于运动状态。那由于每辆车的悬架形式呢都不同什么麦弗逊、双叉臂、多连杆等等等等，因此我没有办法细化的指出具体的问题点。不过根据经验呢，我罗列了一些常见的问题给各位参考它们分别是固定螺丝松动、平衡杆球头破损、平衡杆胶套破损、避震阻尼器漏油、三角臂胶套损坏另外呢，传动系统中的半轴呢也有可能是异响的来源。总之呢，车辆出现了异响，并不是说立刻就去检查底盘，然后换一大堆零件我遇到过太多换了一堆零件以后呢，异响还是没有解决的车主。那就算换完了，异响没了，车主自己呢也不确定到底是换哪个起了作用反正都是稀里糊涂，胡子眉毛一把抓。所以我认为遇到异响问题呢，不要急躁，先自己一步一步的排查，最后有的放矢的解决问题呢，效率反而更高。好了，本期呢就聊着，小妹给关注下，下期再见。